哪里有你这样做老公的呢？这老爷我真服了。吃过来了。老板，你看现在天气这么冷，来，先跟我聊。好，哎姐，你都做了吗？有点，你先吃个包子垫垫吧。好。一会儿。老板，我喜欢吃米线，先先我100吃，没关系的，你干嘛要吃也行。看，我不吃，不吃，那你就给我拿了，来。哎姐，那不就水果吗？先吃个水果。好，吃水果，来，你喝。我不喝，这是你老婆的，我也想吃个水果。哎姐，帮我拿一下。好，拿。那行。